大家好，这个是我的第一个没有打 CO2 的水草缸，以它现在的状况，我决定把它整个翻掉重来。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要帮这一缸做一个大整理。这个是我第一个水草缸，我会把当初设缸的影片放在右上角的资讯栏，或者是下面的资讯栏。你如果有兴趣，可以点进去看一下当初设置这个缸子的过程。这个缸目前呢，被狮藻占据了大部分的位置，里面剩下一只琉璃虾，这一只。当初如果有看蓝丝绒影片的朋友，就会知道它是跟着蓝丝绒一起来的。但是现在蓝丝绒已经全面默默的消失了，只剩下它长得好好的，所以这一缸等于是这只琉璃虾的大套房，我也没有丢饲料进去，它在里面过得非常好。只是以观赏性来讲，目前这一缸真的不是很优，所以我决定来一个大翻缸。另外，我一直很想要新增一个有打 CO2 的缸子，那最近 AC 潮影出了一支影片，是给新手建议的 CO2 设备，所以我就买了一组他们影片中介绍的 CO2 铝瓶。那详细的相关介绍，我也会放在下面的资讯栏。你如果对于他们的 CO2 产品有兴趣的话，可以点进去他们的影片，他们介绍的非常详细。那这是一公升的铝瓶套餐，所以对新手来讲，我觉得是很够用的。至少对我这个等级的初学者来讲，直接买套餐，我认为是比较划算的方法。也许有些资深的玩家会觉得一公升的不够用，或者是其他的设备，因为它这个是没有电磁阀，它是必须24小时一直打 CO2， 所以有些老手他会觉得你迟早要升级电磁阀，你迟早要换大缸瓶，才不用常常去灌气，才不用一直手动的开关 CO2。 不过在我自己一开始去研究 CO2 的时候，其实我一开始是想要买更简陋的，就是两个保特瓶的那一种 CO2 设备。不过后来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就不太方便从这个国外买东西进来，刚好我就买了这一套一公升的套餐。那我认为以我现在的能力跟经验，直接买套餐是比较好的选择。如果你也是初学者的话，你也可以参考一下这个套餐。我快速的分享一下为什么我这样子想，因为每一个产品都有对应到每个阶段的人。比如说像摄影设备好了，资深的人他也许会跟你说，你一开始就不要买 kit， 就是一般的机身搭配，比如说旅游镜啊，或者是一个光圈没有那么大的镜头，他会跟你说你迟早会换大光圈，你迟早会换定焦镜。可是对于一个新手来讲，他连摸都没有摸过，也许他在做功课的时候会了解这些规格上有什么差异，可是实际上他用起来不顺手，或者是他的负担太重，也许他玩到没多久他就不想玩了。我认为这样子反而才是有点浪费钱，因为你没有物尽其用。这些都只是一个过程，但前提是你要有初期的这个相关的经验，你才能够去了解为什么要换上那些规格，为什么要使用这些设备，有什么样的差异。所以我直接订套餐的用意也是这样子。我当然知道电磁阀你就不用手动开关，你也可以随灯开，或者是你的搭配定时器之类的会更方便。可是万一比如说电磁阀有故障，但我却不知道，或者是它出了什么问题，我没有察觉，反而会有其他的麻烦出来。所以我就想先买这个套餐。如果你是新手，很想要加入的，但我之前的影片呢，有些朋友他也在下面留言，他看了我的影片，开缸之后也多开了一些有 CO2 设备的。如果你有相关的经验跟分享，也欢迎在下面留言给其他想加入的新手，让他们有个参考，可以去依照自己的预算去买到最适合的相关的设备。因为你只有真的开始做，你才能够知道自己下一步需要升级哪些东西。你如果一次到位，当然就省掉这中间升级的成本，可是你一次到位，你有很多事情你会搞不清楚为什么。所以有时候运气好的时候你就会做得很好，可是万一出问题，也许你就会搞不清楚，反而会更混乱。这我简单的一些心得。那我们现在呢，要马上好。那我现在要把这缸的东西全部都撤走，然后会使用这是新的土，上次买来剩下的，这是全新没用过的，还有会把这个 CO2 的设备呢整个接起来。那过滤器我会沿用里面的无味过滤器，因为它有附一个温室管原理的这个打气的设备，所以它可以补一些氧气进去。因为我的 CO2 设备是24小时打，然后这支
膜艾我也会继续用。这次我选的水草，我想要营造草皮，所以我选了矮珍珠，然后一株的这个红色水草，想要营造一个草皮的风格。那我们就先开始吧。现在草已经种完了，这是我第一次种这个迷你矮，所以在一些插芽还有种植的方式都是第一次。如同我一开始说的，有些东西你的确是要自己去动手做，你才会知道那些资深的前辈他们所讲的注意事项到底是怎么回事。那这个种植迷你矮呢，我是参考罗宾水族他的影片，我会把他的影片放在资讯卡或者是下面的资讯栏。最后我也会把这一次在整个做功课呢收集到哪些资料，我都会附在下面的资讯栏。如果你有兴趣，你可以一一的点过去看每个资深玩家他们是怎么做出一个造型，还有需要注意哪些。那现在我们要进入下半场，就是要把这个二氧化碳整个设备呢把它接起来。
好，现在终于完成了整个翻缸吸油涂安装，已经完成了。那我来快速讲一下这次安装这一套天赏一号套餐的心得。它的在你在塞风管的时候都要蛮用力塞的，因为影片上他们并没有很详细的记录这个过程，也就是在塞风管的这个动作，大部分都是简介跳过，因为避免影片时间太长。不过你在塞的时候，最好每一个螺帽都把它拆起来，确认管子塞进去，再把这个螺帽。转紧，最好每个都这样做。安装起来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困难。现在设定的大概2到3秒一颗泡泡，然后整缸抛起来是这样子。那这个过滤器，我在影片一开始的时候我说它有带一个可以把空气打进去，类似文饰管原理的。可是我发现这样子就没办法调这个水流的大小，所以我还是沿用原本的雨淋管把泡泡往下打，这样子让整缸都可以循环到吸油处。整个新设缸起来又满满的泡泡，看起来非常的疗愈。就恢复到非常干净的状态。希望接下来水草呢能够长得顺利，因为我做了一些功课，发现一开始还是会有很多问题啊。那希望我不会遇到啊，希望遇到问题，但是不要那么困难的解决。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